寒流来了，这几天最冷的气温都不到十度，天气这么冷，民众在家里头可能呢都会使用到电暖气，或者是怕冷而关紧了门窗，导致空气无法流通。为了宣导防止一氧化碳中毒，这几天消防局第六大队也展开了宣导工作，到各社区广播或者是开着车在路边呼吁民众要小心防范。今晚天气寒冷，提醒大家门窗不要紧闭。这两天寒流报道，温度急降，可能到十度以下。消防局第六大队也展开防一氧化碳中毒的宣导工作。只见事后消防分队每天都安排勤务，就连晚上也是像这样开着车停在人比较多进出的巷口，展开广播宣导通风安全保命关键的观念。那我们有启动防寒机制。哦，那就防吸油的一个机制。那大致上，我们可以分为三个部分。那第一个部分的话，就是说我们会结合防火宣导、居家防事去做一个宣导。那第二个部分，我们会在社区的大楼，请他们协助进行广播。这样子的话，提醒民众。那第三个部分的话，我们会在19点到21点的时候，会启动一个车巡广播。早晚温差大，消防第六大队动员宣导，汐止消防分队也在下午人多的时候来到汐止火车站，出动消防娃娃吸引人潮注意，并且派出了平安宣导员在现场发放传单，举宣导标语，向路过的民众进行防一氧化碳中毒宣导，效果不错。使用热水器的时候注意居家的通风，避免一氧化碳中毒。新北市政府汐止消防队关心你。对，然后窗户就稍微打开一点。好，了解，谢谢你。很有趣，我本来要坐火车的，结果就是被这个玩偶吸引过来。现在天气冷，他们要宣导一氧化碳。嗯，很好啊，这很好的政策。像你天气冷的话，会注意这一项？会，因为那个电视上看到很多新闻。就发生一些悲剧，都是因为那个一氧化碳。那今天在汐止火车站这边是有平安宣导员的活动，目的是要借由同仁从那个公车上，是利用候车的时间，然后跟民众进行互动式的宣导。除了平安宣导员，因为这个防火娃实在太可爱，吸引大人小孩目光，也拍照留念。接着一行人也到公车站宣导，并且利用公车等红绿灯的时间上车，向乘客宣导天气冷别忘了还是要保持空气流通。而事后消防分队长就表示，这两年辖区就发生了多起一氧化碳中毒的不幸案件，除了室内通风，热水器安装的位置也很重要。吸油的中毒事件啊，就是因为那个热水器造成的一个死亡事件，所以还是特别提醒说，热水器放置的位置啊，第一个就是可能你要放置在室外，那你如果没有办法放在室外的话，那你就是要保持通风的一个状态，这样子才会它才会相对比较安全。那我们在后续也会将加强装设那个一氧化碳探测器及相关的那个防吸油机制，请各位来多加留意。消防局宣导的通通都知道，不过怕冷难免门窗会关得比较紧密一点，而透过消防单位出动到大街小巷甚至火车站宣导，有提醒的作用，希望能够预防可能的灾害发生。记者陈慧琳汐止采访报道。